官渡之战是汉末三国时期非常重要的一场战役，也是中国历史上以少胜多的经典战例之一。在讲解这场战役之前，我们需要先了解一下此时的天下局势以及官渡之战发生的历史背景。本期视频，我们就一起走进刘备受衣带诏及官渡之战爆发。199年，袁绍打败了公孙瓒和黑山军，北方已无人能敌。除了占据冀州之外，他还封长子袁谭为青州刺史，次子袁熙为幽州刺史，外甥高干为滨州刺史。北方4州之地尽归于他。曹操则打败了袁术和吕布，占据着兖州、豫州以及徐州。长安的韩遂和马腾在名义上归顺于他，因此司隶校尉部也属于曹操的地盘。至此，袁绍和曹操便以黄河为界，袁绍控制着河北4州，曹操则控制着河南4州。另外，江东小霸王孙策占据着江东6郡，刘表占据着荆州，刘璋占据着益州，张京控制着胶州，韩丹商控制着凉州。除了以上这些大诸侯之外，还有些小的诸侯，比如公孙度盘踞于辽东，并州的部分地区被羌胡和南匈奴控制着，王毅占据着河东郡，张扬占据着河内郡，张绣占据着南阳郡，张鲁占据着汉中郡。对于孙策，曹操将弟弟的女儿嫁给了孙策的弟弟孙匡，并且为儿子曹彰迎娶了孙贲的女儿，双方结成了儿女亲家，稳住了孙策。接着，曹操便把目光瞄准了河内郡的张扬。199年2月，他率军来到昌邑，张扬的部将杨丑便杀了张扬，准备投靠曹操。然而虽固却杀了杨丑，率领大军屯驻于社犬，准备投靠袁绍。社犬即今天河南省沂阳市东北。4月，曹操率军来到黄河岸边，派史涣和曹仁渡河进攻睢固，睢固被杀。曹操亲率大军渡过黄河，包围了社犬，其余部众全部投降。之后，曹操任命魏种为河内太守，将河北事务交给他处理后，率军退到了敖仓。之后，曹操让臧霸等人攻入青州，迅速地占领了祁郡和北海郡等地。接着，让于禁率军驻守在黄河南岸，负责监视援军。至此，曹操和袁绍的战争便一触即发了。为了对付曹操，袁绍派人去联络张绣和刘表，准备南北夹击曹操。张绣收到袁绍的信件后准备同意，可贾诩却对张绣分析说：第一，曹操奉天子以令天下，属于名正言顺，而袁绍如果出兵攻打曹操，便是叛逆之举。第二，曹操兵力较弱，更愿意拉拢盟友，而袁绍兵强，如果投靠袁绍，并不会得到重用。第三，袁绍不能容人，甚至连兄弟都不能相容。之前吕布曾帮他打败过黑山旌旗，可他却要刺杀吕布，幸亏吕布跑得快，才保住了性命。然而曹操志向远大，尽管你在豫水之战中杀死了典韦和他的长子曹昂，他也一定会不计前嫌地拉拢你。最终，张绣听从了贾诩的建议，向曹操投降。曹操得知后大喜，亲自前来迎接张绣。他拉着贾诩的手说：能让我的信誉扬于天下的人是你呀。说罢，他拉着张绣的手一起参加宴会。之后，他拜张绣为扬武将军，并且为自己的儿子曹军迎娶了张绣的女儿，俩人结为了儿女亲家，拜贾诩为执金玉，封都亭侯。至此，袁绍拉拢张绣宣告失败。再来看刘表，按《三国志·刘表传》记载，刘表假装答应袁绍，可实际上却按兵不动，准备坐山观虎斗。按《三国志·桓阶传》记载，刘表本打算与袁绍结盟，可就在这时，长沙太守张宪据长沙、零陵和贵阳3郡造反，刘表只能先去平叛，而无法出兵相助袁绍。总之，拉拢刘表的希望也落空了。除了以上这些诸侯外，还有一个人也非常重要，他没有地盘，也没有多少兵力，却志存高远，他便是刘备。他曾接受陶谦的嘱托，做过徐州牧，然而却被吕布打败，还活捉了他的家眷。不得已，他只能只身前往许县，投靠了曹操。曹操任命他为豫州牧，并给他支援兵马，让他屯驻在小沛。结果他再次被吕布打败，只能再次只身前来投靠曹操。吕布被曹操活捉后，刘备力荐曹操杀了吕布，
之后，曹操将他封为左将军，一起回到了许县。曹操对他非常要好，出则同舆，坐则同席。有一次，曹操对刘备说：“当今天下可称为英雄的，只有你和我，原本出那些人不足挂齿。”刘备当时正在吃饭，听到这番话之后，暗吃一惊，吓得连筷子都掉到了地上。恰巧此时打了个响雷，刘备便借机对曹操说：“圣人言，迅雷锋利必变，这话是真的不假，一个响雷竟然把我吓成了这样。”曹操当时并没有在意这个细节，可事实上，刘备心里是非常不安的。汉献帝自从来到许县之后，曹操便挟天子以令诸侯，大权独揽。汉献帝不甘心只做个傀儡，便将诏书缝入衣带，秘密地传给董承，让其交给刘备。这便是历史上著名的衣带诏。董承是汉灵帝母亲董太后的侄子，也是汉献帝嫔妃董贵人的父亲。他从长安护卫汉献帝东归洛阳之后，密诏曹操擒王，曹操便将汉献帝以及百官都迁往了许县。他作为汉献帝的岳父，也是汉献帝最为信任的人，他当然也对曹操的专权表示不满。于是拿到汉献帝的衣带诏后，他便与种吉、吴硕、王子服、吴子兰以及刘备等人密谋诛杀曹操。然而还没等行动开始，刘备就被曹操给派走了。当时袁术准备北上青州去投靠袁谭，曹操便派刘备和朱灵等人前去阻击。刘备领兵刚走，程昱和郭嘉等人便来劝说曹操。他们表示，刘备的雄心壮志不可估量，而且此人不甘屈人之下，因此一定不能让刘备离开许县，一旦让他离开，必定是后患无穷。曹操听后也有些后悔，连忙派人去追，可已经来不及了。刘备到达下邳后，顺利地阻击了袁术，袁术只能退往江亭，在这里呕血而亡。之后，朱灵等人返回了许县，而刘备则立即处死徐州刺史车胄，让关羽留在下邳驻守，他自己则率军返回了小沛屯驻。徐州诸县纷纷响应刘备，很快他的军队就达到了数万之众。之后，他派孙乾北上去联合袁绍，袁绍则派遣骑兵前来支援刘备。曹操得知后非常气愤，立即派刘岱和王忠率军去攻击刘备，然而他们却不是刘备的对手，无法取胜。刘备对刘岱等人说：“曹操派你们前来是奈何不了我的，就算曹公亲自前来，结果也尚未可知。”200年正月，衣带诏事件败露，曹操异常的愤怒，立即将董承等人全部处死。董贵人当时已经怀孕，汉献帝多次向曹操求情，但依然没能保住董贵人的性命。至此，衣带诏的参与者就只剩下了刘备，曹操便准备亲率大军前去征伐。这时，曹操属下的将领和谋士都不赞同，他们表示，一旦大军出发，袁绍必然会从后面偷袭许县，到时候两线作战，凶多吉少啊。可郭嘉却提出了不同的看法，他表示，袁绍性格迟缓，而且多疑，他一定不会很快出兵。相反，刘备刚刚兴起，人心还未完全依附，如果迅速出兵攻打，那他必定失败，否则等他羽翼丰满后就不好对付了。这是存亡的关键时刻，千万不能失去这次机会。曹操听后深以为然，采纳了郭嘉的建议，立即亲率大军前去攻打刘备。田丰得知曹操出兵后，立即对袁绍说：“现在和你争夺天下的只有曹操，而曹操此刻正在出兵刘备，他们之间的战役不会很快结束，只要现在调动全部兵力袭击曹操的后方，则必可平定。这是千载难逢的机会，切不可错过呀。”可袁绍却说：“小儿子正在生病，不宜出兵啊。”田丰气得浑身发抖，出来后就举起拐杖猛敲地面，悲哀地说道：“大事完了，好不容易才有这样的时机，竟然因为小孩生病而丧失机会，真是可惜可叹啊！”田丰的牢骚传到了袁绍的耳朵后，他非常的恼怒，从此便疏远了田丰。曹操率军到达小沛后，担心袁绍出兵许县，于是加紧攻城，不到1个月就将刘备给打败了。刘备战败后没有逃往下邳，而是逃往了青州。青州刺史袁谭率军前来接应，将他迎到了平原国。之后派人去告诉袁绍，袁绍得知后大喜，离开邺城200多里前来迎接刘备。刘备跑了，可他的家眷却还在下邳城，
曹操率军来到下邳，下邳的守将关羽抵挡不住，于是刘备的家眷以及关羽等人全被曹操俘虏。之后，他迅速回军前往官渡，防止袁绍过河偷袭。199年6月，袁绍挑选精兵10万，战马万匹，准备南下进攻曹操。官渡之战正式拉开了序幕。那么，官渡是先在哪里？官渡之战的具体战役又是怎样的呢？我们下期接着讲述。上期讲到，曹操率军征伐刘备，刘备战败后只身前往平原国，投靠了袁绍，而关羽则被曹操给活捉了。曹操为了感化他，任命他为偏将军，并且赠送给他马匹和衣袍，以及大量的金银财宝。在这期间，田丰建议袁绍趁机攻打曹操的后方，但袁绍却以小儿子生病为由拒绝了。等曹操打败刘备，率军返回官渡的时候，袁绍却准备调集精兵去攻打曹操，官渡之战正式拉开了序幕。本期视频，我们就一起走进官渡之战爆发，急斩颜良、诛文丑。199年6月，袁绍集结了精锐步兵10万，骑兵万余，企图南下进攻许都，一举攻灭曹操。可沮授和田丰却提出了反对意见，他们认为此时战局已变，不是攻打曹操的最佳时机。而且近年来由于讨伐公孙瓒，使百姓疲惫穷困，仓库也没有积余。此时应该派使者向天子进献俘虏和战利品，致力于农耕，使人马得到休整。如果曹操出兵阻止，我们就以曹操阻隔天子为名，出兵黎阳，逐步经营黄河以南的地区，然后多造船只，整修器械，派遣旌旗袭扰曹操的边境，使其不得安宁。如此作为，不出3年就可以使曹军疲惫，一举便可将其击灭。然而郭图却反对说，袁公兵强马壮，消灭曹操易如反掌，如果现在不灭，以后再想图谋就更加困难了。最终，袁绍采纳了郭图和沈佩的意见，并且以扰乱军心为由，将田丰给关押了起来。沮授回家后，召集宗族成员分割财产，郁闷地对他们说：“此战如果胜利，对袁绍的威望没有任何增加；而一旦失败，将自身难保，真是悲哀呀。”这时，郭图等人对袁绍说：“沮授监管内外，威震3军，如果让他逐渐强盛，恐怕以后不好控制。”于是袁绍便将沮授的监军权力一分为3，分别授予沮授、郭图以及淳于琼。200年2月，袁绍任命沈佩和庞纪主持军事，田丰和荀臣以及许攸充当谋士，颜良和文丑担任将帅，立即率军南下，进驻黎阳，即今天河南省浚县东。之后，他亲率主力驻守黎阳，派颜良和淳于琼以及郭图率军前往白马，即今天河南省滑县。驻守白马的是东郡太守刘延，他自知抵抗不住，立即向曹操求援。得知袁绍的大军出发后，许都大为震动。曹操的属下对于是否与袁绍决战意见不一。以孔融为代表的名士反对与袁绍决战，理由是袁绍地广兵强，有田丰和许攸等谋臣，沈佩和庞纪等忠臣，以及颜良和文丑等勇将，一旦开战，恐怕很难取胜。曹操便安慰众人说道：“原本出此人，志大而志小，色厉而胆薄，计克而少威。他虽然兵多，但谋划不明，将骄而众令不一，粮草虽足，可内都是为我而准备的。”随后徐彧说道：“袁绍虽然兵多，但法令不严，田丰刚愎，但好犯上；许攸贪婪而不检数，沈佩专权而无谋，庞纪果决而刚愎自用。至于颜良和文丑，不过是匹夫之勇罢了，可以一战而擒。”曹操听后，更加坚定了迎战袁绍的信心。可此时袁绍的兵力大概是12万左右，号称70万，而曹操的兵力却只有3-4万人，而且颜良等人已经开始围攻白马了。4月，曹操亲自率兵北上迎战袁绍。由于他的兵力太少，荀攸便建议他只能智取，不能硬拼，只要想办法让袁绍分兵，便可取胜。曹操采纳了荀攸的建议，率军佯装攻打延津。延津是古黄河渡口，位于白马的上游，他要做出从延津渡河袭击袁军后方的姿态，诱使袁绍分兵。袁绍没看出来曹操的计谋，果然开始分兵。他让正在攻打白马的郭图和淳于琼率军向西去守住延津渡口。
沮授不同意让颜良独守白马，理由是颜良虽然骁勇，但性格急促而狭小，不能让他独自担任大将。但袁绍并不听从。郭图和淳于琼率军奔赴延津，而曹操见袁绍分兵后，却立即转向，率领轻骑直奔白马而来。在距离白马10余里的时候，颜良在震惊之余，只能率军仓促迎战。曹操派张辽和关羽为先锋，冲在前面，他自己则亲率大军殿后。关羽远远就看见了颜良所乘的戎车，大军激战之时，他策马狂奔，冲到了颜良的身边，将其斩杀。主将死后，援军顿时乱作一团，大败而归。至此，白马之围被解。之后，曹操带着白马的所有辎重，沿着黄河向西行军，准备前往延津，抵抗郭图和淳于琼。然而，袁绍得知颜良被斩后，非常气愤，立即率领大军来到延津渡口的北岸，准备率领全军渡河，一举消灭曹操。这时，沮授劝阻他说：“战场局势风云变幻，全军渡河万一失利，便有全军覆没的风险。不如让大军屯留延津，然后分兵进攻官渡。如果能够取胜，再行增兵渡河不迟。万一失利，兵众也可以安全的撤离。”可袁绍根本听不进去，仍然一意孤行。沮授见劝阻不住袁绍，就称病不前，这让袁绍非常的憎恨。他将沮授的军队再分一部分交给郭图统领，之后便全军开始渡河。此时，曹操的骑兵不足600，驻扎在延津南岸。为了引诱援军，他命令所有骑兵卸下马鞍，放开缰绳，并将辎重车辆杂乱地扔在路旁。不多时，文丑和刘备率领的5000骑兵先行渡过了黄河，其余大军则紧随其后。文丑和刘备的骑兵过河后，见到处都是曹军的辎重，纷纷上前开始抢夺，顿时乱作一团。这时，曹操突然下令发起攻击，徐晃等人翻身上马，立即向援军冲去。援军被打得措手不及，顿时大乱。混乱之中，主将文丑被杀，援军数千人被俘。在《三国演义》中，罗贯中将诛杀文丑的功劳归于关羽，美化了关羽的形象，但正史之中并无此记载。文丑是在乱军之中被斩杀的。之后，曹操主动撤军，继续扼守官渡。他上奏汉献帝，封关羽为汉寿亭侯。可这时，关羽已经得知刘备就在自己的对面，投靠了袁绍。于是，他挂印封金，离开曹操，去找刘备去了。那么，在之后的战役中，曹操和袁绍分别使用什么战术？官渡之战的最终结局是怎样的呢？我们下期接着讲述。上期讲到，在白马和延津之战中，颜良和文丑被杀之后，曹操主动撤军官渡，准备在这里迎击袁绍。官渡之战的最后对决由此开始。本期视频，我们就一起走进3维地图讲解之官渡之战。袁绍虽然出战失利，损失了2员大将以及数千士卒，但依然在兵力和粮草上占据着绝对优势。7月，袁绍集结大军进攻阳武，即今天河南省原阳县东南。此时，沮授对袁绍说：“我方兵力虽多，但不及曹军勇猛，可曹军的粮食和物资不如我们充分。如果速战速决，反而对曹军有利，所以我们应该缓慢进攻，消耗曹军。”但拥有绝对优势的袁绍只想和曹操正面对决，因此再一次拒绝了沮授的建议。8月，袁绍的大军连营而进，依靠着沙堆做营寨，东西连绵数十里，开始向官渡进逼。曹操的兵力较弱，而且粮草不足，无法出营与援军决战，只能分兵坚守，伺机而动。袁绍见曹操固垒而守，便堆土围山，土山上构筑楼橹，让士兵们从土山上向曹营射箭。曹军制作了可以抛石的霹雳车，发射石头击毁了援军的头皮。接着，援军开始挖掘地道，准备从地下偷袭曹营。曹军则在营内挖掘长堑以抗衡，粉碎了援军的计策。就这样，双方在官渡一直僵持着，难分胜负。可是久战之下，曹操的处境却极为困难。到了9月，曹操的军粮已经快要耗尽了，士卒也非常的疲惫，曹操几乎失去了继续坚守下去的信心。于是他给荀彧写信商议，准备退守许都。荀彧立即给曹操回信说：“现在是决定天下大事的关键时刻，
当年刘邦和项羽对战鸿沟，双方都不肯先退，因为先退的一方必定会处于被动。你已经以敌方1/10的兵力阻挡住他们半年有余了，敌人的锐气已经枯竭，情势已然明朗，不久就会发生重大的转变，这正是出奇制胜的时机，千万不可坐视啊！曹操这才坚定了信心，采纳荀彧的建议，继续坚守待机，同时加强防守。10月，袁绍从河北运来粮草万余车，派大将淳于琼率领万余人马沿途护送。到了夜晚，他们在距离袁绍大营40里处的乌巢驻扎。乌巢即今天河南省延津县僧固乡东史固村。这时，沮授建议应该再派一支人马驻扎在乌巢的外侧，形成犄角之势，以防曹军偷袭，但袁绍不听。许攸献计说，曹军集结官渡，后方必定空虚，可以派一支轻骑偷袭许都，这样一来，曹军首尾不能相顾，进而可以取胜。可袁绍不屑一顾地说道：“没那个必要，我一定要在此擒获曹操。”就在这时，由于许攸的家人犯法，曹操的转机终于来了。许攸字子远，南阳郡人，即今天河南省南阳市人。年轻的时候，他与袁绍和曹操都是好友。袁绍逃往冀州后，他跟随袁绍来到冀州，并成为其谋士。正当他跟随袁绍与曹操交战的时候，他的家人却犯了法，留守邺城的沈佩立即将许攸的妻儿逮捕。许攸知道后大怒，立即背叛袁绍，连夜投奔了曹操。曹操听说许攸前来，高兴的连鞋子都来不及穿，光着脚跑出去迎接，连连说道：“子远前来，我的大事就可成了。”他请许攸入座后，许攸问道：“曹公的军粮还可以撑多久？”曹操回答说：“足可支持1年。”许攸说：“你还是实话实说吧。”曹操一愣，笑着说：“其实只够支撑半年了。”许攸摇摇头，慢慢地说道：“难道曹公不想打败袁绍吗？为何不给我实话实说呢？”曹操叹息一声说道：“其实我的军粮只剩下本月的分量了，不知子远可有破敌之法。”这时许攸才献计说：“如今曹公你孤军独守，既无援军，亦无粮草，此乃危急存亡之际。现在援军的粮草存于乌巢，虽然有士兵把守，但防守较弱。只要你派遣轻兵偷袭乌巢，烧毁其粮草，不出3天，援军必败。”曹操听后大喜。10月的一天夜晚，他留下曹洪等人防守官渡大营，他自己则亲率5000骑兵从小路直奔乌巢。为了掩人耳目，他让士兵穿上援军的衣服，打着援军的旗帜，任贤枚、马果提拿着柴草向乌巢进发。途中遇到援军，援军见装束是自己人，便轻易地放走了。就这样，曹操率军顺利地到达了乌巢。之后围住援军的辎重，四面放火，顿时间浓烟四起，火光冲天，援军乱作一团。曹操率军发起猛攻，双方展开了激战。等到天色渐亮的时候，淳于琼终于看清了曹军不过只有几千人，于是他迅速整顿军队，在营外摆开阵势迎敌。曹操再次发起猛攻，淳于琼抵挡不住，只好退守营寨。可曹操仍然奋战不止，他必须速战速决，万一袁绍的援军赶到，后果则不堪设想。当袁绍得知曹操偷袭乌巢后，却并不打算救援乌巢，而是准备围魏救赵，派张合和高览率领重兵，直接去攻打曹操的大营。张合领命后给袁绍建议说，曹军英勇善战，如果不派兵救援，那他们一定会击溃淳于琼，一旦淳于琼失败，将军的大业可就危险了。但郭图却反对说，我军攻打曹操的大营，曹操肯定会回军救援，这样淳于琼的危难不就自动解除了吗？张合反驳说，曹操的营盘坚固，短时间内肯定攻不下来，如果淳于琼等人被俘，军心必然涣散，我们也有可能失败。可最终袁绍没有理会张合的劝阻，而是采纳了郭图的建议，只派遣少量轻骑去救援淳于琼，重兵则由张合和高览率领前去攻打曹操的大营。袁绍增援的轻骑逐渐靠近乌巢后，曹操的属下便建议曹操奋兵抵抗，可曹操却怒喝道，等敌人到背后了再报告。于是曹军的士兵便只能拼死作战，立即大破援军。最终虽袁进、韩举子、吕威煌、赵睿等将领被杀，淳于琼被割下了鼻子后处死，
士卒被斩了1000余人。之后，曹操将他们的鼻子割下，连同牛和马的舌头一同送往援军。援军的将士们大惊。垂余琼这边是彻底失败了，守将和士兵已经损伤殆尽，粮草也被曹军全部烧毁。再来看张合和高览，他们到达曹营后立即发起攻击，却久攻不下。至此，郭图给袁绍建议的围魏救赵之计彻底落空。为了掩盖自己的失策，郭图就在袁绍面前诬告张合。他对袁绍说，张合得知我军失败后非常高兴，而且还对袁公出言不逊。张合和高览得知消息后，担心袁绍听信谗言怪罪他们，于是立即烧掉攻城器械，准备向曹军投降。当时曹操还在乌巢没有回营，防守曹操大营的是主将曹洪以及谋士荀攸。曹洪担心张合诈降，不敢接受，可荀攸却说，张合因为计策不被袁绍采用，所以才一怒之下前来投奔的，你不必怀疑。于是曹洪便接受了袁军的投降。等曹操回到大营后，得知张合和高览已经投降，非常高兴，立即将张合拜为偏将军，封为都亭侯。随后他立即率军对袁绍发起反攻，袁军全线崩溃。袁绍和儿子袁谭来不及穿戴整齐，仅带着800多名骑兵逃回了河北。至此，经过1年多的对峙，曹操以3、4万的兵力击败了袁绍的12万大军，曹军大获全胜。他以其非凡的才智和勇气，写下了军事生涯最为辉煌的一页。此战也成为中国历史上以弱胜强、以少胜多的典型战例。袁军被斩首7万余级，袁绍的所有辎重和珍宝尽归曹操。沮授被曹操活捉，曹操因为非常赏识沮授，就赦免并厚待于他。可沮授不肯投降曹操，一直想返回邺城，最终被曹操杀害。曹操在清点袁绍书信的时候，发现自己的部下很多都勾结袁绍。曹操将这些信件全部烧毁，并且说道：“袁绍强大的时候，连我都不能自保，何况众人呢？”袁绍逃回河北后，后悔不用田丰之言，可庞纪却继续诋毁田丰，最终田丰被袁绍杀害。之后，冀州发生叛乱，袁绍只能率军平定，从此实力大减，再也不是曹操的对手了。而曹操击败袁绍后，则为统一北方奠定了基础，北方再也无人能和曹操抗衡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观看，下期再见。